Hello， 大家好，我是雨峰，今天给大家带来这场比赛是泰森的一场经典战役啊，麦克泰森对阵美国拳手托尼塔克。这场比赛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经典了，两个选手将要在这场比赛中争夺 WBC 和 WBA 以及 IBF 这三条金腰带啊，三个世界拳王的金腰带，分别是世界拳击理事会、世界拳击协会还有国际联合会重量级的一个金腰带，所以说这场比赛的含金量非常的高啊，谁能拿下谁将获得这三条金腰带。那么两位选手在这场比赛中也是打出了拼了命一样的发挥啊，塔克的技术也是非常的好的，泰森在这场比赛之后也是正式啊风靡了拳坛啊，拳击界正式步入了泰森的一个时代。好，我们话不多说，一起来看一下这场比赛啊。比赛的话现在是第一回合，泰森疯狂的进攻，对手的话个子要比泰森高很多啊。塔克的话也是在美国被称之为这个 TNT 啊，这个是一个炸弹一样的级别人物啊， TNT 就是炸弹嘛，所以说他的爆发力很强。这边一个搂抱，裁判拉开，这个子感觉比泰森高很多啊，应该有两米多，不只是一米九了。这边进攻非常激烈，再一次搂抱，对手的话是有一个这个臂展的优势的啊，泰森这边就算躲闪也不是特别好躲，我们能看到这边裁判拉开，泰森还想继续进攻。这场比赛听说啊，这个塔克在第二回合呢就是已经把手打伤了，但他一直坚挺着继续进攻，所以说也很厉害啊。这边又是一个搂抱，每次泰森近战的时候，这个塔克呢就会进行一个搂抱。咱们都知道泰森这个重拳非常的无敌，对手都会通过一个搂抱来缓解进攻。对手再一次搂抱，裁判拉开，比赛还在继续。一个重砸，躲。这边的话是再次搂上了，第一回合这搂了太多次了。但是这个 TNT 塔克的话，其实他也是非常的厉害啊。咱们之前也说了，他这个爆发力很强。他其实这场比赛呢，是一个打了十二回合的一个大战啊，所以说他这个不单单技术很厉害，抗击打能力还有意志也是非常的坚挺，不是一般人根本没有资格和泰森在这个比赛中啊争夺这三条金腰带啊，确实是。这边泰森重拳再次轰上，现场观众这个场馆是非常大，咱们能看到这个场馆的话，感觉得有个八万人、九万人是有的啊，这场馆赶上足球场大小了，看着。好的，第一回合的哨声吹响，现场观众很兴奋，泰森微微一笑，泰森这头上掉了一点头发呢，怎么啊？这是打架打掉的吗？头上少了一块头发啊。这边的话，教练组再给他这个调节一下这个战术。泰森的话，这一回合的数据啊，我们看到还是很豪华的，现场观众哨声一吹响就很兴奋啊。来看一下这波的回放，第一回合的回放啊，躲过一拳，重拳，这个是一个很精彩的一个瞬间，躲得非常快速，这一躲正躲完之后，一个冲拳打到对手的下巴上，实际抓得很好。这边又是一个顶着对手进攻的一个重砸拳打上去，这个是有点不讲道理啊，不讲道理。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最后一回合啊，因为这个视频时长如果说做太长的话，大家肯定看着看着也就睡着了，对不对？所以说咱们直接来做这个精华版。第十二回合啊，鏖战的十二回合，整场比赛的时间是，整个比赛的时间啊是86分钟，所以说两个选手啊也是打出了惊人的体力啊，非常恐怖。
超人的意志才能拼到十二回合。这十二回合的话也是刚刚开始没多久，还剩一分五四秒，对手再次选择搂抱，这身上全是汗啊，好家伙，全是汗。再夺步，泰森冲过去，重抱，裁判拉开。托尼塔克的话，其实能看出来他这个技术还是很不错的，但是他这个进攻啊，硬碰硬碰不过泰森。技术很不错，但是硬碰硬刚不过泰森，这个时候确实一个巅峰期啊，所以说能和他碰过的真不多。这边是在摇右拳啊，想来个大摆拳吗？泰森在进攻，这是俩人身上的汗啊，好家伙，锃油瓦亮的这是。泰森躲过一招，再躲一招，哇哦！这第最后一回合，十二回合啊，还剩最后一分钟了。裁判拉开两位选手，冲过去，一拳打到对手的下巴，直接把对手这个嘴里的口水都打出来了。咱们看到那个空中有一个白雾啊，那个就是对手的口水，经常被泰森这个重拳一轰，这个对手的这个口水被打出来了，这个是非常厉害的。可以看到泰森这个重拳的伤害力啊，线上的观众也就全部站起来了。这是最后一回合的最后二十秒，塔克在最后的时间里还是选择一个搂抱，泰森也没有放弃进攻，最后的时间里也在进行一个最后的进攻，五秒，泰森横拳，对手躲过搂抱，两选手感觉体力完全不支了啊，最后抵在双方的这个身上，宣布了这场比赛的结束啊，由我们的裁判来统计整个十二回合的一个总得分，来挑选谁是最后的获胜者啊，他将获得这三条金腰带啊。这场比赛的话其实也是泰森的一个胜利啊，最终的话泰森是一个数据的优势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而自此呢也是将美国拳坛正式打入了一个泰森的时代。此战以后啊，泰森也是一统拳坛啊，成为了毫无疑问的这个世界拳王。赛后呢，经纪人也是为泰森举办了加冕王冠庆祝仪式，所以说这场比赛啊非常的有意义啊，两大拳王争霸，最终泰森获胜。那么也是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这期视频到此结束。如果大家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的话，不要忘记点赞收藏还有关注。如果大家觉得还想看更多的这个泰森的搏击视频，欢迎点击我的个人频道进行一个收看啊。那么也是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